常来说，打呼的话，就是因为呼吸道在睡觉的时候没有非常的通畅哦，那气流的进出造成一些阻塞或是一些乱流哦，还有上呼吸道的一些软组织有比较肥厚或是松垮，那造成的震动的一个声音哦，不管是鼻腔的哦，或是甚至是口咽部的一些软组织，都有可能造成打呼的一个声音的来源。那通常这个情况下，我们就要考虑到说，会不会有合并这个呼吸中止阻塞的一个问题。这一类的病人，他睡觉的时候，他呼吸道会阻塞，那就会造成心脏以及身体各部分的一些缺氧的问题。通常来说，一般就是睡觉的时候一定会，大部分都会打呼，而且会堵住呼吸，会停止，会喘不过来。那也会造成睡眠的品质不好，甚至会呛醒，或是说吸不到气会醒来这样。它跟身体其他的内科的疾病都息息相关。最常见的就是跟血压的升高，或是说心脏的一些冠状动脉的疾病、缺氧哦，甚至心律不整等等。在门诊的时候，会评估病人的呼吸道哦，他有没有鼻子的鼻塞、鼻息肉以及鼻中隔弯曲等等这些问题。那另外来讲的话，我们还会看它的咽喉的部分，它的扁桃腺有没有过大，会阻塞住。另外就是舌头这部分，舌根的高度以及厚度会不会堵塞到呼吸道等等。其实现在还有一个比较新的方式，叫做睡眠的内视镜。麻醉医师或是内科医师帮忙打一些想睡觉的一个药让患者睡着了之后，他正在打呼的时候，我们再用我们的内视镜去帮他看一下他打呼的位置那根据这些正在打呼的位置去做处理一些微创的手术，比如说像刚刚提到的一些鼻息肉啦，或是鼻中隔弯曲等等，这些我们医院目前都可以处理，把鼻子做一个小手术，让它恢复通畅。那另外就是咽喉的部分，像扁桃腺真的如果过大的患者，可以做一些微创的电烧或是烧灼甚至是考虑把扁桃腺处理掉，那都可以让呼吸道重新的来恢复通畅。我们这边有提供几点供民众来自我保养或是 DIY 去做预防比如说睡觉的时候可以尽量保持侧睡那另外就是说睡前的话尽量不要喝酒，或是说服用安眠药啦、镇静剂这些等等，会让这个呼吸道的肌肉松弛的这些药物或是原因。那另外就是说，尽量不要熬夜晚睡。如果说刚刚提到的这些方式还是没有办法有效的来解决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这部分的问题的话，会建议说民众可以来耳鼻喉科门诊，那请医师评估过你的状况之后，那给予一些进阶的治疗。人的一生睡眠是有1/3的时间，那希望您或是家人如果有这类的问题的话，可以来安泰医院的耳鼻喉科寻求医师的协助以及治疗，我相信会对您的睡眠以及家人的睡眠以及幸福都会很有帮助。